半夜打呼噜吵到人，教你一招快速缓解。按压夜门穴，位于手背第4、5指缝间，按压双手各50下，有酸胀感就对了。睡前按一按，呼吸更顺畅，呼噜声变小，全家睡更香。向心推搓无名指指腹面，推100下左右，坚持更有效。日常要多喝白开水。睡觉时枕头放置于枕骨、颈部下面，使颈椎能够维持正常的生理弧度。希望大家夜夜安眠哦。